梧桐这窝小狗狗呢，到今天是即将1个月啊。今天是周末，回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窝狗狗成长的怎么样。嘿呀，你还敢过来啊？啊？你还敢过来是不是？来跟我玩一下，哈哈哈，小尾巴摇得挺欢的啊！来，跑了。那3只家伙，你看，忙得不可开交，呵呵，长得好肥好肥。这只小黑毛量非常的足，这只也是，都是长毛的，米色，短粗的尾巴。你是找不到位置是吧？哎呀，钻进去了，哈哈，来给你找个位置看看。你吃这么多鸡肉啊，眼屎都出来了。小黄黄，来，小黑，小黑黑，嘿嘿，你这个家伙，耳朵就立起来了，这小公仔，来，还逗我玩是吧？还逗我玩是吧？还逗我玩是吧？啊，逗我玩是吧？嘿嘿，小家伙，挺好玩的，来，好嘞，非常的配合，一声都不吭啊！可以，小黑，坐好了先。这帮家伙打针连吭都不吭，哎呀，非常的厉害。好嘞，马上就好。哎呦，可以，啊，不错，表现可以。好嘞，哎呀，这帮家伙真的耐疼啊，啊，不错，给点个赞，可以。好，继续玩。轮到你了，小白母。哎呀，你的皮怎么这么厚啊？啊，好嘞，非常不错，表现可以。哎呀，完美，一声不吭。嗯，小朋友，可以啊。这只是只小白公来的，1个月不到，耳朵已经开始半立了。这只呢，应该是跟我滞留那只小狗狗的耳朵是几乎是一模一样的。应该在1个月的时候，再过1个礼拜，它就会完全的立起来了。啊，头发也长得蛮像的，毕竟是同一个狗爸爸出来的，胆子还可以，不错。来，这，来，嘿嘿，跑了是吧？这只呢是只小白母来的，啊，来，打了一针打懵了是吧？啊，嘿嘿，这尾巴是翘起来的，没事啊，勇敢的小妹妹是吧？你可以表扬一下，流鼻涕啊，天气冷啊，啊，你的毛怎么长得这么长啊？啊？这一只呢，小黄母，虽然说现在有点像小煤球啊，但是这只呢，基本上在长大之后是完全是这黄土松，很漂亮的一个小家伙。吃完奶奶也想睡觉了是吧？这耳朵也快立起来了，也是过多1个礼拜吧，这样子就可以立起来了。这只小黑熊，呵呵，胆子也可以。非常的不错 ，nice！ 来，嘟，你在干啥啊？鬼祟祟的，鬼祟祟的干啥啊？嘿嘿，你在鬼祟祟的跑来跑去啊？在干啥？黑的都拍不出你的样子来了，是吧？啊？来，哎呀，这个小家伙还会跟我握手啊？啊，这么小就跟我握手了，啊？长得好像你狗爸爸，像狗爸，嘿嘿嘿，小煤球，
你又来啦，过来。小尾巴摇得这么欢啊！嘟嘟嘟嘟嘟嘟，打你！胆子还可以，放得这么高，这小尾巴都可以翘起来，呵呵，敢在上面走来走去啊！啊，小黑是最胆大的，是吧？看一下小黄，还有你起来看一下，哎呀，可以，不错，表现的还是让人满意的。哎，这小黄看这个尾巴非常的短和粗，长大非常好看。现在这个毛色已经非常好看了。这个小黑毛量是最充足的一只，你别去那边，待会掉下去了哈。嘿嘿，哎，过来，嘿嘿，我就告诉你别乱走，是吧？来，跟粉丝们打个招呼，看看你们到底长得像狗爸是狗妈？来，靠近点，这样看，对吧？好，排队，听话。哎呀，非常的乖巧。是这家伙。今天呢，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5头这窝小狗狗的一些情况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今天呢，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5头这窝小